宋玉这届，这里还是百货云集一片圣地。如今却像是换了天地。父王，我一定会想尽办法，让你看到山河重振，乾坤有望。明海之威事关整个大陆，我们千羽国也应当尽一份自己的力量。我们定与国王齐心协力，共度明海之威，共度明海之威。 此行他受诸多的困难与艰辛，你们可想好了，愿意随我一同前去？我等世子追随，没有外人的时候，我们就叫板砖吧，要不叫你。 板王，砖王，板砖王吧。行。各位兄弟，无论我什么身份，这层关系是永远不会变的。嗯。抖音。